OK，我们说到了关于我们管理距离的问题，对吧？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幅图呢。这幅图呢，是我们现在思科产品线上面我们的这样一个管理距离的问题。在思图是不是有点小啊？我稍微拉大一点啊，可能会有点虚。OK，可能会字体有点虚啊，但是后排这样的话可能会看清一点。在思科设备上面，我们认为所有的直连接口，它的管理距离是最小的，它在我们的取值范围是0到255当中最小的0。也就是说呢，C 直连路由在思科的路由表当中是不会被其他任何一个静态路由或者动态路由所替换掉的。OK，那仅次于直连接口的管理距离为一是我们的静态。思科是怎么考虑的呢？其实很简单，思科认为说静态路由是我们的网络工程师，你通过命令人为写出来的这样一条命令，对吧？那这条命令既然是你写的，那只要你作为一个工程师来讲，你有最基本的这个技术水平，有最基本的这个职业规范，你不把这条命令写错了，那这条静态路由是不可能出现任何问题的。对吧？不可能说，哎，我把数据包引入到一个错误的方向上，引入到一个错误的接口向外发送，这是不会出现的。所以呢，它的一个准确率应该是最高的，它的可信任程度最小，仅次于我们的直连，静态是一。而且注意，TCP/IP 卷一当中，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人在看那本书啊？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我也不记得我当年看的是第几版的了，好像是第一版还是第二版啊？它上面在写静态管理距离的时候，说静态路由的管理距离有两个，一个是零，一个是一，一个是零，一个是一。注意啊，写错了，静态路由只有一个一，没有零。OK，回头我们讲静态路由的时候，详细做实验再给大家去论证。那么比静态路由略高一点的是思科私有的这个 EIGRP 路由协议的汇总路由，管理距离是5。在上面呢，是我们通过 BJP 这个外部路由协议所学到的外部路由是20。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最下面啊，倒数第二行，你会看到还有一个 BJP 可以学到的路由呢，叫 Internal BJP。BJP 不仅可以学到我们的外部路由，通过某些方式，我们还可以组建我们的 IBJP 邻居关系，学到内部的 BJP 路由。那么它是200。OK，你会看到很多路由协议，它通过我这个协议学到路由的方式不一样，管理距离有多种。OK。例如你看到20下面就是90，这个90是内部的 EIGRP 路由，汇总的是5，内部的是90， EIGRP 还有一个外部的倒数第三行170 external EIGRP。 OK， 直连只有一个0，静态只有一个1， EIGRP 5 90 170， BJP 20 200，两个。当然我们在讲 BJP 的时候详细在说， BJP 的这个200也分两种情况讨论，它有两个200。 OK， 那 EIGRP 的90再向后管理距离100的 IGRP 我们没有提，是因为 IGRP 是 EIGRP 的前身， EIGRP 叫 Enhanced IGRP，叫增强版的 IGRP， 对吧？从名字来看你就知道它很明显是一个 IGRP 的一个取代者，所以呢 IGRP 现在已经被淘汰了，我们就不说了。 IGRP 上面公有协议了 OSPF 110上面公有的 IS115，
再上面比较老一点的协议 RIP 了120，再上面是 BJP 的一个前身协议叫 EJP， 现在也很少去提及了，因为已经完全被淘汰，140。再上面呢，按序路由 ODR 160。OK， 下面的都说过了。那么这张表是任何一个思科网络工程师必须要背下来的，不管是理解型记忆也好，还是说做实验做多了我没记忆就自然而然的就知道了也好，还是我死记硬背也好，总之结论就是，结果就是必须每一个值都知道。OK， 那么其中最后一行 unknown 未知路由255，这个未知路由255思科是不打算把它给任何一个路由协议的，可以认为是一个保留值。为什么说思科不打算把这个255的管理距离给任何一个路由协议呢？因为在思科设备上有这样的一个规定，如果任何一条路由的管理距离被调整到255，那么不管这条路由是好是坏，有没有人跟我做比较，不管什么时候，哪怕都到2012世界末日，我也不允许把它放进路由表。 OK， 255是一个极不可信任路由。OK，举个例子，就好比说你可以认为我的管理距离呢是我们的这个怎么说，食物的这样的一个健康程度，什么绿色有机无污染大米，哎，可能是零，对吧？什么地沟油可能是什么254，那255的这个路由呢就是砒霜，哪怕我饿死了我也不吃，对吧？因为吃砒霜死掉跟你饿死其实没什么区别，你地沟油可以吃，对吧？虽说可能不太健康，但至少我能活着，但砒霜肯定没人吃，这就是255。 OK， 那么这是我们管理距离的一个定义，管理距离的一个定义。我们说管理距离这个 AD 的值不同厂商是不太一样的。 OK， 那我看一下那幅图，我还保留没保留啊？哎呦，太好了。 OK， 那这幅图呢是原来在查阅一个文档的时候看到，总结的还算是比较详细的，然后我自己截的一个图，大家可以对比着去看一下。蓝色这一列我们现在所学的认证，思科认证的思科设备上每个协议的管理距离，左边那一列呢是国内或者说第三世界国家销量非常非常高的这样的一个国有的民族品牌华为，右边呢是北美新兴崛起的这样一个朝气蓬勃的一个中继跑。 OK， 也算是现在世界主流的三大厂商了，除了阿尔卡特朗讯以外，基本上现在世界上最著名的三大我们的承载路由器厂商应该都在这儿了。在华为的两个系统当中，一个 VRP 3.1 一个 VRP 5.0 之后的版本，我们的管理距离略微有一点点变化。 OK， 然后跟思科中继跑的一个对比，你看到静态路由，哎，我站起来吧，可能话筒应该够长吧。 OK， 那你看到静态路由在思科上面，我们认为它的一个可信任程度是非常高的，仅次于直连，它是一。但是这个静态路由呢在 Juniper 上也是比较低的，但是到了华为这儿，它要比 ISS， 它要比 OSPF 的 Internal， 要比 OSPF 的 Intra 都要来的大，对吧？也就换句话说，在华为设备上，华为厂商认为 ISS 的路由以及 OSPF 的内部路由要比静态网管员手工写的可信任程度来得更高一点。我不知道是因为华为对这两个公有协议非常的自信，还是对自己网络工程师非常不自信，总之华为上是这么设计的。 OK， Juniper 跟思科都是认为自己的网络工程师写出来的是最好的，学到的呢多多少少可能会有一些攻击存在，或有一些其他的问题。然后 OSPF 10啊110啊10啊，
然后 ISS 啊 ,15 啊 ,115 啊 ,15, 18, 160, 165。在做 Juniper, 在有一次给电信做 Juniper 割接的时候发现 Juniper 的 ISS 太复杂了。四个管理距离 ,15, 18, 165, 160。OK。ISS 在 Juniper 设备上面相对来讲可能在管理距离这一方面要比华为的 15, 要比思科的 115 来的都要复杂一些。都要复杂一些。再后面基本上就差不多了，像 RIP 的，像 EJP 的， EBJP 的， IBJP 的。OK, 各个厂商的了解一下就可以了。那么以后大家工作当中可能自己的工作更多的会涉及到哪个厂商的产品，那对哪个厂商的 AD 呢，当然就需要烂熟于心了。但是现在如果在准备我们的思科认证考试阶段，那思科的管理距离肯定是最需要大家迫在眉睫需要背下来或者需要掌握的。那么了解完不同的管理距离之后，我就可以去比较说 X 这台路由器它从两个不同的协议学到相同的路由，我去选择谁，对吧，我去听信谁的。那么 Y 这个值呢干什么用？ Y 这个值我们管它叫 metric， 我们管它叫 metric， 叫开销。 metric 用来比较相同协议，相同协议不同路线的这样的一个可信任程度。 OK， 我经常举这样一个例子，什么呢，可能我年底需要出国旅游，那我既然出国旅游呢，可能我就需要去到首都机场坐国际航班，但是首都机场我不经常去，所以路线我不熟。我呢，我会问张三，我说张三啊，你知不知道我应该怎么从沃尔夫去首都机场啊？张三说我知道。哎，我问完张三之后，我又看见李四了，我说哎，李四啊，你知不知道去首都机场怎么走呢？李四说哎，我也知道。 OK， 张三告诉我一条路，李四告诉我一条路，我听张三的还是听李四的，那我就取决于我个人对张三和李四这两个人的主观评价。我认为这两个人谁说话靠谱，我认为张三这人呢办事很靠谱，办事很稳重。 OK， 那可能张三的我就听了，也就意味着张三这个管理距离，这个路由协议的 AD 在我这儿我认为是最小的。 OK， 但是不见得说李四的话就没人听，对吧，可能换一个人认为李四办事可能比张三靠谱，那可能他就听李四的。那如果我听张三的，但是张三给了我多种的这样的一个选择，例如张三说你想去首都机场啊，你坐地铁然后到三元桥换机场快轨可以去，对吧，你出门到四环打车可以去，你坐公交然后到西单再坐机场大巴你也可以去，三种路径都可以去。 OK， 那他给了我三个选择，那这三个选择当中我到底选哪一个，那我就要比较这三个选择的 metric 值了，明白，同一个协议告诉我的多条路径我怎么走，不是都是错的啊，或者说不是都是对的，有对有错，那我选哪个，那就取决于我对这三条路的 metric 的考量。那这个三条路的 metric 的考量，不同的路由协议，不同的路由协议考量方式也并不一样。例如我们的 RIP 考量说这三条路我认为哪条路最好呢，那我看哪条路的路障最少，不叫最小啊，最少，哪条路的路障最少，或者说从哪条路走红绿灯最少吧。 OK， 这是 RIP， 它可能这么想。那如果是 OSPF 呢？
他可能考虑三条路，哪条路最省钱？红绿灯有多少个无所谓，多少个绿障无所谓，多少个路障无所谓，哪条路花钱花的最少？ OK， 所以你看到，不仅是不同厂商认为不同协议的管理距离会有高下，不同的协议呢，认为不同的路径的考量也不相同。同样三条路，打车最快，可能二十多分钟就到了，但是花销最高，可能从这儿打车过去可能需要七八十到一百块钱。地铁呢，可能花钱最省，对吧？两块钱，然后我换机场快轨多少，十五还是二十，记不清了，二十五是吧？ OK， 那可能加一块二十几块钱，但是我可能要花费的时间要比打车要来的慢，可能要花一个多小时才能到。 OK， 公交车更便宜，四毛钱，再加机场大巴可能十几块钱吧，对吧？但是中间又堵车，又有红绿灯， OK， 又上高速，可能高速还封，机场高速可能还要封路，这样的话可能是最慢的。所以呢，你看你是想走路障少的，还是想走省钱的，不同协议它的 metric 值呢也是不一样的。当然同样是越少越好，不管是花钱还是路障，我们都是越小越好嘛。所以呢，与 AD 相类似的 metric 值同样也是越小越优先。 OK， 这是 AD 跟 metric 的定义，这是 AD 跟 metric 的定义。哎，当然 AD 的取值范围至少我知道的各个厂商都是0到255之间啊，这样的一个取值范围，但是 metric 就不太相同了。有的厂商呢是零到四幺九四幺九二九七，有的厂商是零到六五三五。OK， 还没有见过更小的。那么现在我们说的都是路由表的情况，对吧？都是我们整个这个三层设备它的一个转发的这样的一个依据。它的一个转发的一个依据都是路由表。但是我可以在三层设备上使用一些手脚，让我们的设备在转发的时候跳过我们的依据而强行做转发。什么意思呢？按照规定你应该先打报告，审批通过了去财务领钱，财务领完钱 OK 去买火车票，然后出差，如此类的，对吧？但是现在客户着急要求我立刻赶赴现场，我来不及办手续了怎么办？我给老板打电话说，你看现在客户急着要我去，对吧？ OK， 那我先打车先去了，回来再报就算了，对吧？凡事可以变通嘛。那在我的路由器上，我也可以在某些特殊的情况下不按照规定办事儿，紧急处理，跳过我的路由表进行我的数据转发。那能跳过我的路由表进行数据转发的这个技术呢，我们管的叫 PBR。PBR 国内厂商叫做策略路由，或者说一些中文资料上啊，对于 PBR 的翻译叫做策略路由，叫 Policy Based Routing， 叫基于策略的路由。如果你在路由器上做了 PBR 了 OK， 那么 PBR 的转发要凌驾在路由表之上。OK， 那么 PBR 怎么做？这台网关我暂时先不动了，免得说办公室的其他老师可能上着网呢，回头别断网。我还是开一台模拟器吧。哎呦，
干嘛开72啊？72开机速度太慢，我拿一台26吧，都一样。 OK， 我现在把两个设备连接到一起，然后开机。OK， 我们刚刚说，在我的一个接口下，如果该接口可以正常工作的话，该接口上面呢会有这样的一条 C 直连路由出现。例如，我 R20 加 R1 的接口，我给一个 IP 地址 12.1.1.2， 24位，那我刷档。只要这个接口可以工作呢，我就会有一个 12.1.1.0-24 的路由吧 ，Show IP root， 对吧？是这条吧 ？OK。那么 PBR 是什么呢？在全局模式下使用 Rootmap 创建一个路由图，创建一个路由图啊，当然后面给一个名字。 OK， 对于路由图如果不了解的话，可以听一下我们路由图的那个专题课，后面给一个名字，例如这一句叫0吧。 OK， 今天呢我们就不重点去讲路由图了，在后面可以去指定我的一个允许或者拒绝的这样的一个序列号，例如我这里面写个 permit 10，回车，然后在这个 rootmap 当中，我敲一条命令叫 set ip next hop， 设置 ip 路由的下一跳。F0-0 接口，只能去哦 ，set interface set ip next hop 写的是下一跳的 ip 啊，这一点搞错了，192.168.12.1 ，OK， 还可以做什么呢 ？set output interface 还是 set interface output 呀？OK， 直接 set interface F0-0 接口，还可以强行的设置出接口，两条命令。这两条命令，当你敲完这两条命令当中的任何一条，对啊，不是见得都敲啊，只是说为了给大家这个介绍一下这个技术，所以我把两条命令都敲了。只要敲任何一条，那这个 rootmap 呢就可以使用到我的一个接口下了。例如 interface S0-0 接口 IP policy 后面 rootmap， 然后呢调用我的名字林。OK， 那注意这个 rootmap 0的调用后面导论号可没有 input 或者是 output 的方向，它只会有一个方向。 OK， 现在只要我把这个 rootmap 0调用在我的接口下，就相当于我在 R2 这台设备上做了一个 PBR， 这个 PBR 会这样工作，我的路由器 R2 它的一个接口 S0-0， 当 R2 在 S0-0 接口下收到数据包的时候，哎，不管是这个数据包想去哪儿啊，不管这个数据包的原 IP 是多少，目的 IP 是多少，只要我在这个接口下收到数据包的时候， R2 立刻检查该接口下有没有 PBR，如果有 PBR， 那我看一下 PBR 要求我把数据包发送给哪个接口。如果 PBR 我写的是 set interface set output 的这个 interface F0-0， 那么这个接口下就收到的所有数据包都会从 F0-0 接口下向外发。
只要我 S020 收到的包，我就从 F020 向外放。OK。清楚，这就好比说可能某一天早上起来长安街交通管制，但凡是由东向西行的前方路口一律右转，你到别地绕去，前面我封路了，对吧？交通管制。这也是但凡是从 S020 接口进来的，我也不管你想去哪儿，你想去上地啊，还是想去丰台啊，还是想去什么房山啊，一律不管，到我这儿一律从 F020 接口出去，大不了你到别地再绕，绕得过去就绕过去，绕不过去就丢包，那我就不管了。 OK， 这是 Set Interface。 如果不是 Set Interface， 如果这个 PBR 我写的是 Set IP Next Hope， 我写的是 Set 吓一跳，那路由器呢就立刻查一下我的路由表当中这个吓一跳 192.168.1.2， 这个吓一跳在哪儿？我查一下路由表发现这个吓一跳是在 F0-1， 那就相当于 set output interface F0-1 一样，我就把数据包全都从 F0-1 接口向外发了。也就是说我这个 PBR set interface就完全不用路由表，就从这个接口发。而 set IP next hop 呢，跟路由表多多少少还有一点点关系，他要查一下路由表当中这个吓一跳这个 IP 在什么位置，最长匹配啊，递归查询啊，再进行转发。但是不管是这两个当中的哪一种，总之我这个接口进来的路由已经不受路由表当中这些进来的数据包的目的 IP 的限制了。不管你想去大兴，想去房山，还是想去丰台，还是想去上地，就一律从这个接口出去。 OK， PBR 是本身凌驾在我的路由表以上的。 OK， 但是注意在 PBR 当中还有另外一个特殊的写法，叫 Set IP Default。例如我现在 no 掉 rootmap 0， 然后我重新写一个 rootmap 0 permit 10 set IP default next hop， 看到后面就一个参数啊，叫缺省吓一跳。那缺省吓一跳跟直接刚刚我 set IP next hop 直接设置 IP 吓一跳没有 default 参数，对吧？这中间没有 default。OK，IP 跟 next hop 中间没有 default， 有什么区别呢？就是它的一个优先级别是在路由表之上还是在路由表之下。如果一个数据包进来发现接口下有做了 IP next hop 或者说 set interface这样的 PBR 的话，那我就直接按照 PBR 的规定从某个接口就发出去了，跟路由表就没关系了。如果没有 PBR， 我按照路由表最长匹配递归查询查找发包。如果路由表当中没查到该怎么走的话，那我再看有没有这个 set IP default next hop， 写全了吧，有没有这样的一个 PBR。如果有，那我还可以按照这样的一个 PBR 缺省默认的策略路由进行发包。 OK， 那么除了这三者以外，路由表里面的我写的详细点啊，路由表里面的默认路由是最差的。OK， 基于写错字了，写错字了，不好意思啊，错别字。大家抄笔记的时候智能一点啊，别我写错别字，大家也写错别字。原来好多看学员的笔记的时候，发现我课件上写完错别字之后，他就直接照抄。
所以说基于策略的默认路由呢，要比路由表当中的这个带星号的缺省路由优先级来的高。什么叫路由表当中带星号的缺省路由？你看到这是我的 NP 网关， OK， 那我网关当中会有这样一个带着星号的路由条目，这个带有星号的路由条目叫做被选举的 candidate， 被选举出来的缺省。 OK， 那也就是说现在如果我做了 PBR 了，做的是基于我的 IP next hop 的，那我不管路由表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我一律不看，直接按照 PBR 走。如果我现在做的 PBR 不是 set IP next hop， 我做的是 set IP default next hop， 那我就先查路由表当中的这些不带星号的路由。 OK，如果有按照这些我选中的不带星号的路由进行转发，如果没有我要去的目的地，那我再按照 set IP default next hop 进行转发。 OK， 除非我连 set IP default next hop 都没做，我就没做 PBR， 那这个时候路由表当中带星号的这条确认路由才会作为我的一个最终的一个选择进行我数据包的一个转发。OK， 看到，这是我路由器的这样的一个选原则啊。清楚，一般情况下，交通管制是尽量少出现的嘛，对吧？习总不是这么说的吗？尽量减少交通管制。那同样，在网络当中，不管是强行管制的这个 PBR 还是基于策略的默认，也是尽量少用，除非特殊的一些网络需求，特殊的一些我们的这种网络的这样的一个考量，否则的话建议不要使用 PBR。 OK，那策略路由呢，这个接口下的 PBR 呢没有方向性，是因为它只对路向接口生效，对吧？我从这个接口进来的包，我告诉你，哎，它应该从 F020 出去，那它为什么对出向的包没有作用呢？为什么？你看像我刚刚这个实例来讲，为什么我对 S020 接口发出的包没有作用呢？很简单一个问题，你想啊，这个包都已经从我 S0-0 接口要发出去了，对吧？它已经出去了，那我还能说把这个包再追回来，然后说不行不行不行，你得回来回来，然后你从 F0-0 再出去，对吧？覆水难收嘛。我们发出去的包，你不可能有任何的追回技术把这个数据包再追回来，然后从其他接口我再发出去吧，对吧？所以呢，它对已经发出去的包呢肯定是没有任何作用的，它只能够影响到做 PBR 的这个接口进来的包。 OK， 换句话说，既然这个数据包已经说从 S0-0 接口出去了，那说明人家路由表已经查完了，对吧？人家已经查完路由表决定，哦，我应该从这个接口出去，那既然都查完了，那这个时候我再去做 PBR 没有意义了吧。OK， 所以呢 PBR 的调用在接口下就只有入向接口，只有在入向接口下才能调用。 OK， 没问题吧？嗯，说嗯，看你的网络考量啊。如果你要是想把数据包从 F0-1 接口发出去，那你就写的是 F0-1 接口对端设备的 IP 地址。如果我想让这个策略路由把数据包从 F0-0 接口发出去，那我的下一跳写的是 F0-0 接口对端设备的 IP 地址。那
像什么，就是我论卖底下，我比如说我只写那个 top， 那个 default， 然后这个时候就是它应该是，比如就是论卖底设的是 set 还是 default， 这个时候它不知道从两个接口里面出去。我没太听明白你的意思。哦，命令，哦对，命令我没敲全啊，后面是要还要加那个 IP 地址的啊， set IP default next hop， 后面还是要加 IP 地址的， a 点 b 点 c 点 d， 不能直接回车了。OK， 不然的话没有意义啊。明白，关于这个转发的四个先后顺序，这个应该没有什么比较难理解的吧，记住就完了，好吧。